文单字倍增法，常用字词性变化，自首 EF 系列。完成本课程将研习66个单字。一、名词 is 转换成 is 动词 ，is 是名词，意思是安乐、安逸、悠闲。is 这个字也可以当动词用，也就是 is 当动词时，意思是使安乐、使安心、减轻、放松。二、名词 is 转换成 easily 副词 ，is 是名词，意思是安乐、安逸、悠闲。如果字尾去 e 改 i， 加上 ly， 这个副词字尾就变成 easily， 是副词，意思是容易的、轻易的。三、名词 is 转换成 easiness 名词 ，is 是名词，意思是安乐、安逸、悠闲。如果字尾去 e 改 i， 加上 ness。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asiness， 是名词，意思是容易、轻松、安适。四、名词 is 转换成 easy 形容词 ，is 是名词，意思是安乐、安逸、悠闲。如果字尾去 e 加上 y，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asy， 是形容词，意思是容易的、舒适的、从容的。五、动词 edit 转换成 addition 名词。Edit 是动词，意思是编辑、编校、修订、剪辑。如果字尾加上 ion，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dition， 是名词，意思是版、版本、版次。六、动词 edit 转换成 editor 名词。Edit 是动词，意思是编辑、编校、修订、剪辑。如果字尾加上 or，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ditor， 是名词，意思是编辑器、编者、编辑、主笔。七、名词 editor 转换成 editorial 形容词 ，editor 是名词，意思是编辑器、编者、编辑、主笔。如果字尾加上 ial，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ditorial， 是形容词，意思是编辑的、主笔的、社论的。八、名词 effect 转换成 effect 动词 ，effect 是名词，意思是效果、影响。effect 这个字也可以当动词用，也就是 effect 当动词时，意思是招致、引起、完成、效果、影响。九、名词 effect 转换成 effective 形容词 ，effect 是名词，意思是效果、影响。如果字尾加上 ive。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ffective， 是形容词，意思是有效的、起作用的。十、动词 encourage 转换成 encouragement 名词 ，encourage 是动词，意思是鼓励、支援、激励。如果字尾加上 ment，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ncouragement， 是名词，意思是鼓励、奖励、鼓励物、奖励物。十一、动词 encourage 转换成 encouraged 形容词 ，encourage 是动词，意思是鼓励、支援、激励。如果字尾去 e 加上 ed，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ncouraged， 是形容词，意思是受到鼓舞的。十二、动词 enforce 转换成 enforcement 名词 ，enforce 是动词，意思是实施、执行、强制、强迫、加强。如果字尾加上 ment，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nforcement， 是名词，意思是执行、强制。十三、动词 enforce 转换成 enforceability 名词 ，enforce 是动词，意思是实施、执行、强制、强迫、加强。如果字尾加上 ability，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nforceability， 是名词。意思是可执行性、强制性。十四、名词 enormity 转换成 enormous 形容词 enormity 是名词，意思是极恶、暴行。如果字尾去 ity 加上 ous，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normous， 是形容词，意思是极大的、巨大的。十五、形容词 enormous 转换成 enormously 副词 enormous 是形容词。意思是极大的、巨大的。如果字尾加上 ly， 这个副词字尾就变成 enormously，
是副词，意思是非常的、巨大的。16形容词 equal 转换成 equal 动词 equal 是形容词，意思是相等的、均等的、胜任的。equal 这个字也可以当动词用，也就是 equal 当动词时，意思是等于。17形容词 equal 转换成 equally 副词 equal 是形容词，意思是相等的、均等的、胜任的。如果字尾加上 ly 这个副词字尾，就变成 equally 是副词，意思是相等的、相同的、公平的、平均的。18形容词 equal 转换成 equality 名词 equal 是形容词，意思是相等的、均等的、胜任的。如果字尾加上 ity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quality 是名词，意思是同等、平等、相等、等式。19形容词 equal 转换成 equalize 动词 equal 是形容词，意思是相等的、均等的、胜任的。如果字尾加上 ize 这个动词字尾，就变成 equalize 是动词，意思是使相等、补偿、相等。20动词 equalize 转换成 equalization 名词 equalize 是动词，意思是使相等、补偿、相等。如果字尾去 e 加上 ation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qualization 是名词，意思是均化。21动词 equalize 转换成 equalizer 名词 equalize 是动词，意思是使相等、补偿、相等。如果字尾去 e 加上 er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qualizer 是名词，意思是均衡器。22动词 excel 转换成 excellence 名词 excel 是动词，意思是胜过、优于、擅长、胜过其他。如果字尾重复 l 加上 ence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xcellence 是名词，意思是优秀、卓越、优点。23动词 excel 转换成 excellent 形容词 excel 是动词，意思是胜过、优于、擅长、胜过其他。如果字尾重复 l 加上 ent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xcellent 是形容词，意思是优秀的、卓越的、极好的。24动词 except 转换成 exception 名词 except 是动词，意思是除了、除之外。如果字尾加上 ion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xception 是名词，意思是例外、除外、反对、异议。25名词 exception 转换成 exceptional 形容词 exception 是名词，意思是例外、除外、反对、异议。如果字尾加上 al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xceptional 是形容词，意思是例外的、异常的、特别的。26形容词 exceptional 转换成 exceptionally 副词 exceptional 是形容词，意思是例外的、异常的、特别的。如果字尾加上 ly 这个副词字尾，就变成 exceptionally 是副词，意思是例外的、非常的。27动词 except 转换成 excepting 介系词 except 是动词，意思是除了、除之外。如果字尾加上 ing 这个字尾，就变成 excepting 是介系词，意思是除外、除非。28动词 exclude 转换成 excluded 形容词 exclude是动词，意思是拒绝、把排除在外、排斥。如果字尾加上 ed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xcluded 是形容词，意思是被排除在外的。29动词 exclude 转换成 exclusion 名词 exclude 是动词，意思是拒绝、把排除在外、排斥。如果字尾去 de 加上 sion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xclusion 是名词，意思是排除、除外。30名词 exclusion 转换成 exclusionary 形容词 exclusion 是名词，意思是排除、除外。如果字尾加上 ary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xclusionary， 是形容词，意思是排斥性的、排他的。31动词 exclude 转换成 exclusive 形容词， exclude 是动词，意思是拒绝，把排除在外，排斥。如果字尾去 de 加上 sive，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exclusive， 是形容词，意思是独有的、独占的、排斥的。32动词 exhibit 转换成 exhibition 名词， exhibit 是动词，意思是展出、陈列、表示、显出。如果字尾加上 ion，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xhibition， 是名词，意思是展览会、陈列、显示、奖学金。33名词 exhibition 转换成 exhibitionism 名词， exhibition 是名词，意思是展览会、陈列、显示、奖学金。如果字尾加上 ism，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exhibitionism， 是名词，意思是自我宣传癖、喜出风头癖。34动词 fail 转换成 failure 名词， fail 是动词，意思是失败、衰退、未能、缺乏、不足。如果字尾加上 ure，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failure， 是名词，意思是失败、不及格、失败者、失败的事。35动词 fail 转换成 failing 名词， fail 是动词，意思是失败、衰退、未能、缺乏、不足。如果字尾加上 ing， 这个动名词字尾就变成 failing， 是名词，意思是缺点。36名词 face 转换成 faithful 形容词， faith 是名词，意思是信任、信用、信仰、信条。如果字尾加上 ful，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faithful， 是形容词，意思是守信的、忠实的、如实的、可靠的。37动词 favor 转换成 favorable 形容词， favor 是动词，意思是好意、喜爱、支援、喜欢、证实。如果字尾加上 able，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favorable， 是形容词，意思是有利的、赞许的、良好的。38动词 favor 转换成 favorite 名词， favor 是动词，意思是好意、喜爱、支援、喜欢、证实。如果字尾加上 ite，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favorite， 是名词，意思是喜欢的事物、幸运儿。39名词 favorite 转换成 favorite 形容词， favorite 是名词，意思是喜欢的事物、幸运儿。 favorite 这个字也可以当形容词用，也就是 favorite 当形容词时，意思是喜爱的、宠爱的、中意的。40名词 form 转换成 form 动词， form 是名词，意思是表单、形状、表格、形式。 form 这个字也可以当动词用，也就是 form 当动词时，意思是形成、排列、使、组成。41名词 form 转换成 formal 形容词， form 是名词，意思是表单、形状、表格、形式。如果字尾加上 l， 这个形容词字尾就变成 formal， 是形容词，意思是正式的、形式的、合法的。42形容词 formal 转换成 formally 副词， formal是形容词，意思是正式的、形式的、合法的。如果字尾加上 ly， 这个副词字尾就变成 formally， 是副词，意思是正式的、拘泥礼仪、形式上。43形容词 formal 转换成 formality 名词， formal 是形容词，意思是正式的、形式的、合法的。如果字尾加上 ity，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formality， 是名词，意思是礼节、程式、拘谨、正式手续。44形容词 formal 转换成 formalize 动词， formal 是形容词，意思是正式的、形式的、合法的。如果字尾加上 ize， 这个动词字尾就变成 formalize， 是动词，
意思是使正式、使整形、形式化。45形容词 formal 转换成 formalism 名词 formal 是形容词，意思是正式的、形式的、合法的。如果字尾加上 ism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formalism 是名词，意思是形式主义。46形容词 free 转换成 free 动词 free 是形容词，意思是空闲、自由的、免费的。free 这个字也可以当动词用，也就是 free 当动词时，意思是释放、解放、使自由。47形容词 free 转换成 freedom 名词 free 是形容词，意思是空闲、自由的、免费的。如果字尾加上 dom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freedom 是名词，意思是自由、自主、免除、解脱。48形容词 for 转换成 for 副词 for 是形容词，意思是充满的、完全的、丰富的。 for 这个字也可以当副词用，也就是 for 当副词时，意思是完全的、整整的。49形容词 for 转换成 fullness 名词 for 是形容词，意思是充满的、完全的、丰富的。如果字尾加上 ness 这个名词字尾，就变成 fullness 是名词，意思是充分、充满、完全。单字复习 is 名词安乐、安逸、悠闲 is 动词使安乐、使安心、减轻、放松 easily 副词容易的、轻易的 easiness 名词容易、轻松、安适 easy 形容词容易的、舒适的、从容的edit 动词编辑、编校、修订、剪辑 edition 名词版、版本、版次 editor 名词编辑器、编者、编辑、主笔 editorial 形容词编辑的、主笔的、社论的 effect 名词效果、影响 effect 动词招致、引起、完成、效果、影响 effective 形容词有效的、起作用的 encourage动词鼓励、支援、激励 encouragement 名词鼓励、奖励、鼓励物、奖励物 encouraged 形容词受到鼓舞的 enforce 动词实施、执行、强制、强迫、加强 enforcement 名词执行、强制 enforceability 名词可执行性、强制性 enormity 名词极恶、暴行 enormous形容词极大的、巨大的 enormously 副词非常的、巨大的 equal 形容词相等的、均等的、胜任的 equal 动词等于 equally 副词相等的、相同的、公平的、平均的 equality 名词同等、平等、相等、等式 equalize 动词使相等、补偿、相等 equalization 名词均化Equalizer 名词均衡器 Excel 动词胜过、优于、擅长、胜过其他 Excellence 名词优秀、卓越、优点 Excellent 形容词优秀的、卓越的、极好的 Except 动词除了、除之外 Exception 名词例外、除外、反对、异议 Exceptional 形容词例外的、异常的、特别的 Exceptionally副词例外的、非常的 excepting 介系词除外、除非 exclude 动词拒绝、把排除在外、排斥 excluded 形容词被排除在外的 exclusion 名词排除、除外 exclusionary 形容词排斥性的、排他的 exclusive 形容词独有的、独占的、排斥的 exhibit动词展出、陈列、表示、显出 exhibition 名词展览会、陈列、显示、奖学金 exhibitionism 名词自我宣传癖、喜出风头癖 fail 动词失败、衰退、未能、缺乏、不足 failure 名词失败、不及格、失败者、失败的事 failing 名词缺点 faith 名词信任、信用、信仰、信条faithful
形容词，守信的，忠实的，如实的，可靠的。 favor 动词，好意，喜爱，支援，喜欢，证实。 favorable 形容词，有利的，赞许的，良好的。 favorite 名词，喜欢的事物，幸运儿。 favorite 形容词，喜爱的，宠爱的，中意的。 form 名词，表单形状，表格，形式。 form 动词，形成，排列，使，组成。Formal 形容词，正式的，形式的，合法的。 Formally 副词，正式的，拘泥礼仪，形式上。 Formality 名词，礼节，程式，拘谨，正式手续。 Formalize 动词，使正式，使整形，形式化。 Formalism 名词，形式主义。 Free 形容词，空闲，自由的，免费的。 Free 动词，释放，解放，使自由。Freedom 名词，自由，自主，免除，解脱。 Full 形容词，充满的，完全的，丰富的。 Full 副词，完全的，整整的。 Fullness 名词，充分，充满，完全。